健壮的肌肉，俊俏的外表，消防阅历一向都打猛男牌，年年也义卖出好成绩。不过今年花莲消防局拍的主题很不一样。好，3、2、1。摄影师一声令下，消防队员马上在太鲁阁的边坡上摆好搜山的动作。他们都是花莲县的消防队员，有别于其他消防队员秀肌肉，他们以救灾为主题，带民众深入现场。花莲县消防队除了在鲤鱼潭模拟抢救溺水民众，连火烧车的场景都现场呈现。消防队员双手抱起一名灰色衣服的女子，以背后一辆被火熊熊燃烧的车为背景，无惧现场浓烟密布。我们就刚好结合当地一个特色的主题啊，来做一个拍摄，能够提醒大家到那个地方啊，要注意那个地方的一个安全。除了消防队，原本专打美女牌的航空业，长荣空姐结合国军拍摄了一系列的阅历来义卖。空姐们穿着迷彩服，坐在战车或站在战斗机前，气势非凡。我是90月的江婉瑜，我代表的是地勤运务员。在修护的这方面，可能就是技巧一些工具的使用，或许有比其他人好一点点，所以可能有被公司这样选上。华航阅历今年也一改以往只找空姐和空少入境，今年特别加入了修护工的镜头，彰显每一个工作环节都是航空业不可或缺的。无论是消防阅历或是航空阅历，加上了专业的一面，能一块工作上的样态和以往相比真的很不一样。记者林中正、吴彩勋、曹维生综合报道。